我和子豪踏上了这段非凡的探索之旅。开始。老师一定要对他严格。我都看不下去了。军博的精神。干。Hello， 我是今天的体验主播。你们好，我是杨子。哎。今天要带杨子体验一下这个我们的冰上项目啊，所以今天我们也是请来了一位奥运冠军啊，来头特别大，哇，担任你的教练，包括指导一下我们，好呀好呀，如果让大家能够感受奥运冠军的生活，他们平时的训练，能够看出他们的心路历程，好呀好呀，往这里温度更低，对，听说过他吗？李坚柔，我当然听说了，世界冠军，李老师。Hello， 我们来啦 ！Hello，Hello， 教练好，教练好。这是冠军才有的这个归队仪式啊！是啊，怎么样这温度 ？Hello， 杨子，听说您今天要教他，他压力特别大，是吗？能凶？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吗？有点害怕。杨子一定会圆满的完成您交给他的各种高难度的。我相信你。前空翻、转体360度这种的。哎，还听懂哎？是有这个吗？啊，对啊，场馆。好呀，好呀。我以前叫杨尼奥，是因为当年我爸希望申奥成功。所以给我起了奥运会的那个奥。后来2008年申请成功的时候，我记得我们全家人就是坐在那个电视前，我当时就记得我特别的紧张，都不敢动。然后当时到北京的时候，我就看电视里就啊，然后那个街上骑的简直是啊，然后我跟我爸妈是啊，在那个沙发上一直蹦啊，那种气氛特别浓郁，就会觉得很开心，很自豪。李教练，说起奥运，其实对你来说应该算影响最大的，能不能说说你那年奥运夺冠的场景，是不是现在还有激情澎湃回想起来？指定是终身难忘的，因为那是我唯一的一届奥运会。对，因为我跟很多运动员的不太一样的是，因为我练了18年才有了这一次机会，然后呢是在2014年那一年都已经28岁了嘛，作为一个老将，但是作为了一个新进奥运会的一个选手，对，所以说当初的压力啊，包括也是比较大的。就你比赛的时候，其实我当时有看直播，后来我还老翻那个视频看，尤其是每次咱夺冠以后，我看那个教练席，就是那个跟你们一起拥抱的那种感觉，我特别的激动。愧对于工作人员的付出，然后不愧对于教练对我们的培养，都哭了。对，真的是很不容易。杨子之前有滑过冰吗？我就是接触冰面那个有过，站在上面。对，就是站在上面，可能跑起来了吗？隐约是跑起来了，又看上去是没有跑起来。你们这个可以说滑起来没？没有，是跑冰的，我们都是在滑冰。一般从几岁开始的孩子，每个教练会比较喜欢教啊？花样按专业运动员来选的话，那是不能超过6岁。那我们短道呢，也是8岁到10岁之间。但如果单板滑雪的话呢，那可能就是2岁、3岁。那我们这种20多的大儿童，今天有望吗？你们表情开始沉重。如果按我心里的要求，我觉得你们应该是没有问题的。我们要相信你们自己。我们一定要相信李教练，来，加油！一二三，加油加油加油！我相信我能行。我先上吧，好，我扶着你们。我们石头剪子布吧。来来来，石头剪子布。真的。慢点啊。哦，可以的，你成功了。你先把着。我可以的，教练，你去教后面的哥哥妹妹吧。我真怕一下摔。这根本不可能在冰上站着和完成任务的，真的。要这样的话，你可能等到我明天，不骗你们。哇，你好厉害呀！我站住了。你是北京骄傲。以你为傲。我觉得我能不能就在你们不会滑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千万别往后仰，核心收紧，你最多摔你就是这样就摔倒了，不会有任何问题的。
来，你们三个先都对站到边儿，你要下去吗？把门锁死。那我不能让你走。长臂选手没结束呢，发挥。我那八字都走不了呀。你站稳，站稳，没事。我不敢。对对，你就这样，你就保持这样。来吧，这样吧，来，我把着他点。然后一个手就可以了，我没有把你，我让你往后点我动不了，我自己再走。来，这第一步训练，抬腿，对，放松，抬腿。咱们这队很难完成今天的任务。行，抬腿。五，你抬起来了。我真是不行，我怕连累你。你自己试一下，来来，那你自己试一下，没事，救命啊，没事，你自己试一下，千万不要后仰。对，哎，好像看看，好像是不是有经过？好像可以了，你就自己往前走。你放松，你没有感觉到你是往前抬的腿吗？啊，是吗？对。哇，哎呦。然后那个子豪哥感觉很厉害，他就可以那种冰和直立行走，就这个冰刀接触的那种。看，老师一定要对他严格要求。他都漂浮了，你看人家飞一般的感觉，颤颤巍巍的老太太。你提前熟悉这个老年角色是吧？特别想再拿个棍儿。你还好意思说他？你看你的腰。我们这是新青年节目吧？不是老年节目，中老年节目了。两个女。不过你现在滑的已经很快了，你看他们都已经快，你再快点，他们就得摔倒，我就跑摔了。你看他，这大哥滑的太快了，没穿鞋吗？怎么会滑倒在地上？啊，子豪哥摔倒了，疼吗？不疼。我就站着就好了，就好了，就好了。啊，九，十。OK， 哎呀，你这今天第三脚了。豪哥他也是零基础嘛，但是你看他在冰上摔了那么多次，然后都爬起来笑呵呵的说没事继续，他那种精神还挺感染我的。这样吧，抬这么高，对，抬到这儿就可以。另一个右脚过来，右脚过不来呀，他的腿是，他不是忘记了自己腿的功能，他忘记了自己的膝盖可以回弯。不行，你们得顾及形象，你把这个店铺能不能做得美观一点？抬，放，回弯，对，这样就可以，是不是好多了？好多了。要不试一下滑行？流逝。收。对，我感觉我今天完成不了了呀。子豪哥，你会垫步了吗？会。你垫一个看看，让我们参观一下，让我看看。动啊！看我的第一帅，好吧。哇，也算比较成功了。成功了，成功了。看，来，我们展示一下。这是喝出去了，今天。展示，我把你这面手就可以。来吧，展示。对，哇，你会一字滑呀？好厉害，可以了吧？哎呦，可以。哦，哎呀，这怎么办啊？现在，咱俩永远不分开。教练，我觉得人特好。本来我还在想会不会。对我们很凶很严苛，结果他在旁边扶着我，还怕我摔倒，也对我也不凶，就会觉得一下子那个距离就拉近了。我还跟他开玩笑呢，后来还说去吉林滑雪找他玩，我们感觉已经成为朋友了。那接下来请我的两位学员，我们三个人分成一组，我们倒滑，然后你们三个人一组，你们三个人正滑。那规则呢，是从这面的板墙滑到那面的板墙，然后碰一下，然后第二个人出发，第三个人再滑到那儿，看看谁能赢。啊啊，有没有信心啊你们？没有。好，喊个口号是吧？行，是吧？先请李老师那对报。我耳朵出现了幻听。杨子潇潇，我们也喊个口号啊。好，我们叫双子潇，口号是双子潇，不怕摔，不要摔，好，有没有信心？
没有，有信心。加油！加油啊！你这放了两吨水，放水了，放水。加油！很快。加油！把速度做好。刹不住，刹不住。杨子加油！杨子加油！这么好油吗？蹲住！很快了。风驰电掣了，你已经。放学太严重了，我都看不下去了。胜利了，没有摔，但是还是很没有尊严。人家就这么看着咱们，差不多啊，行，就到了。你们至少赢了一下，摔了，人家画完都差了很稳。比赛第一，友谊，友谊，友谊更加第一，友谊第一，友谊第一，友谊第一。这得抱一下吧，回头。慢点，慢点，这个对方队友都。谢谢了，教练。谢谢。让对方来。太棒了！在接力的时候，居然是可以滑的，而且当时那种想赢跟冲刺的那种心态，我是一开始没有想到的。对，虽然是一个游戏，但是我会觉得那种拼搏的精神，我还是挺开心的，觉得挺激动的。我腰酸，腰就是这一块，后颈椎这个地方。嗯，就我们刚才滑的时间并不算长。嗯。就是那么可能有一两个小时拿不到，差不多，对，就已经感觉到有一些上强度了。嗯，所以强度一天我们是从8:30到12:30，然后下午是2点到6点，一个工作日。对，有没有就是累得特别苦的时候用什么方式犒劳一下自己？杨子工作累的时候会用什么方式？有时候就睡觉了。睡觉。我们这么多年就是没有说哎我想怎么样的去释放一下，因为我们会想到考虑到很多问题。比如说我当运动员的时候我想滑雪，那不可能，因为这个受伤率很大。比如说我这个当运动员的时候我想这个出去跟其他的正常的女孩一样啊，出去玩会儿玩一玩啊，那我会考虑那如果我明天的训练怎么办。因为我们的成绩都是日积月累起来的，不是说哎我今天练特别好明天我都能拿世界冠军了，不是这样的。所以说对于我来说就一直都是压抑着自己这个可以说想放肆的心吧，就是真的是所有的情绪都放在我怎么样能明天我能更好的去完成这个训练量，然后怎么样能让这一段的阶段的训练能够得到质量的保证。李教练，其实我们今天还准备了一份小礼物给你，是你夺冠之后的《人民日报》啊？是吗？哇，这个是教练哇，这是您啊？这个哦，我错了，这是我2014年夺完冠之后，然后拿着国旗药厂一周的一个画面，后面还有一个更大的成果，索契冬奥特别棒。啊，这个是500米第二个弯道，就快要出现了吧？这是第二个弯道的一个画面，这是韩国的、英国、意大利，就是天道酬勤。嗯，对，其实所有的努力也好，机遇也好，其实都源于你自己做到了，你努力到了。是，这个是。对，我相信可能杨子也是这样，作为演员。但我们比教练或者说运动员们要轻松太多，都不容易，都不容易。我其实特别想知道杨子有没有一些就是比如说想演的角色或者是想去做一个什么目标。我就今天来了以后我看这个教练啊，他们这滑冰真是很辛苦，但是也是真的是为国争光的一件事情。我就突然觉得说如果有一天我能演一个运动员，我觉得还是挺荣幸的。你看我今天训练2小时我就受不了了，已经腰酸背痛了。所以我想如果有一天我能演一个运动员，我肯定要去接受训练嘛。但如果能坚持下来最后那个作品呈现给大家，那也是一件很自豪的事情，我感觉。嗯，李教练，从其实你的这个计划或者目标完成了，这个目标会有下一个，我达到了这个角色我可能会有下一个角色。嗯，
其实是很遗憾的，有多少运动员可以站在自己的家门口去参加一届奥运会，我觉得这份荣誉啊和这份怎么说呢，就是可以骄傲一辈子的事情，对，确实是挺遗憾的。但是就像说我比2014年的压力转化为动力吧，就我也会带着这份遗憾呢，也会给他转化一份责任，一份担当，我会带着我的自己的队员冲向下一届奥运会。对，传承，这就是，我认为这就是我的责任，这就是我从事了冰雪运动到目前为止24年之久，国家培养给我的，我回馈给国家的一份担当。嗯，你感受到大家就回馈给你的一些善意和对你的喜欢，其实那股能量会更大，你就会想去做更多有意义或者说更好的事情。我们看到的其实怎么说，奥运健儿，从威尔身上就能看到他的拼搏精神，其实就是这一代中国新青年所具备的。其实可能不能代表每一个青年，可能每一个人他都有一个整个画像的其中之一，可能大家完整的拼凑在一起，可能就是中国新青年的样子。对，那我理解的这个中国新青年的这个精神呢，其实也是更多的是担当责任，然后还有梦想。其实每一个运动员也好，然后普通人也好，他都有自己的使命，他都有自己的责任。然后其实包括我们运动员，他是不是说你滑的没有谁好，你没有谁努力，其实每个人的天赋都不一样，你只要站在你自己的最高领奖台上，证明你自己的价值，我觉得这就很好。其实就像国旗旁边的字一样，不忘初心，牢记使命。